开整了，那个蘸水猪蹄好舒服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秋妹儿，恋爱久没见我了，还认不认到我了？哎，今天我买了点猪蹄子哈，非给整个蘸水猪蹄吃。走。你那几天不拍视频，你不怕过气了哇？要是过气了，我打的招呼的时候都大混点儿，要不都多说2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秋妹儿。那么的啊，那么的，这儿有个疯子，指哪里去我了？这儿用我来取我。那个有个疯子到处在那里找疯子。你还不是疯子？是不是你？是你，好大一个哦！好，要得了，猪脚拿去焯个水，放点葱姜料酒。小妹儿，你看，你那几天不在屋里头哎，屋里头到处都是蜘蛛网。哪里啊？哪里来的蜘蛛网？得都没得呀！你哪个是那种人呢？好烦哦！猪脚焯好水了，把它捞出来，这样我们就可以蒸了。再重新起一锅水哈，把猪脚倒进去，那个大豆粒放进去炖起，安逸得很。放点姜、花椒，好，等它小火慢慢给它炖成溜趴。哎，秋妹那个人还多热情的，把桌子脚都扛过来弄个菜呀。你下午再过来嘛，我把床都扛过来，再给你弄个菜。炖得差不多了，放点口冒冒盐啊！哇，那个汤炖得好肥哦！那个看起黏糊糊的，很舒服哦。对，等会儿多喝点汤。把那个猪脚捞出来。哇，那个汤颜色好好哦，很舒服。刚刚好。来，再撒点葱粉，再把我们调好的料汁儿哈，给它淋上去，看到想不想吃完？好安逸啊！哈哈哈哈！最后撒点葱花，好，开饭了哈。弄一个才出了2盘菜出来，开整了，那个蘸水猪蹄好舒服。哇，萝卜的好安逸哦，吃起。都可以喝了啊！可以，很舒服那个猪脚。哎呀，不仅吃，再来一个，好有味儿了，那个吃起来。还有点辣油，那个吃起来。拿点汤喝，好舒服那个，舀点豆豆儿，那豆豆粉粉的，吃起很舒服。怎么样？舒服。很香，吃起来。今天那个佐料调得好。安逸哈。还可以，有点辣呀。才有味儿噻。你下次模仿那个辣嘛。要得。那个皮皮直接可以喝了，又不闷吃起嘎。今天喝了一碗猪蹄。多好，还有汤，汤也好喝哈。今天那汤可以。你下次真的要放，不要放那个辣了。多一点，都是想着你吃不得辣。你看你的嘴巴，拿不拿成香肠卷呀？拿成个肥肥。这吃起才有味儿，晓得吧？辣了喝点汤嘛。好怕有的做这儿。
会儿来用，待会儿再不来都没得了。黑对你用。不矜持。整点佐料。好舒服啊！看。这个没得牙巴的老婆婆都吃的哈，太怕了。舒服啊，巴适！哇塞，你们要吃的快点来哟，那好安逸。安逸哦。我跟你们说嘛，今天我用那个山药粉皮烧肉，点个麻婆豆腐都下饭，安逸得很。先把粉皮哈用开水给它泡起。今天你看我宰肉那个姿势像不像个厨神啊？那非常的像，像那个鸡卷里面那个厨神。啥子？鸡卷里面那个全养起来了那个。厨神，我是厨神。好，肉宰好了，就去炒去。肉末跟它炒散哈，给它炒干炒香。肉煸香了放姜蒜、小米辣、豆瓣酱。炒出红油了哈，加点水。那个粉片也泡好了，哇！你看那个好口才哦。喜欢吃口感糯叽叽的一定要告一下，很安逸。等它煮个几分钟哈，煮入味儿。哇塞，那个看起来好安逸哦。最后放点葱子，出锅。哇塞，你们要吃的快点来哟，那好安逸。安逸哦。糯叽叽的太安逸了，我太喜欢吃那个口感了。要盘火锅应该也好吃。这个还可以凉拌，大龙可以凉拌哈。所以这个还可以炖汤的嘛？炖汤它烧起吃。我要点肉末和粉皮一起。那个真的是好吃，比那宽粉都好吃。火锅宽粉啊？我其实没得好喜欢吃火锅宽粉，但特别好吃。很喜欢其实。好安逸，你看，安逸得很。太巴适了这个，安逸得很。巴适！那是你儿媳今天买的凉面，你除了凉面，今天我非要给你搞个凉虾，在我们大众凉虾配凉面绝配，是不是哈？走，太喜欢吃我的凉面没？走。哎呀，那个丝瓜都长出来了喂。没得事，这点椰子借点哈。我要的只是葫芦，还记不得起那篇文章了？记不得。我们把这个丝瓜叶子弄起打碎，只要它的汁儿哈，好像抹茶的颜色。现在开始调那个凉虾粉了哈。
好，那下子要得了，我们正儿八经去搞2下了哈。开水下锅哈，然后等它慢慢搅拌。小七累不累？手着。要不我来帮你。太软了，要给它慢慢搞，不然还要扒锅。不好意思，我不该在两面来。你确实不该。现在搞成那个样子，差不多要得了。哎呦！哎呀，它都漏下去了噻！不要弄高很了，不弄高很了，都弄个。哇，都变成那个样子了噻！对啊，那都是2下。好神奇哦！我希望哈。居然是恁爱做的。这里要吃酒哦，喝好多哟。把那个冰放到里头，让它冷却。加点水哈，冰块，来2勺红糖，再来加点我们大煮的特产醪糟。你们可能晓不得，我们大煮不仅是糯米之香，还是醪糟之香哦。怎么样？可以，我来挺好喝，好细滑哟。给你做点2下还可以。我们这大煮的醪糟其实很好，特别是坐月子的时候，那吃了对身体很好。再来吧，今天不限量。3碗不过刚。对头。巴适。今天那个菜好下饭哦。大哥哟，上次剩的半块腊肉，你不来我都不敢吃的。今天把它解决了哈，生子炒腊肉。走，回去弄去。我发现你妈妈做那个腊肉好安逸哦，我现在吸气都闻到凤香。那我妈做那个腊肉，跟你妈做那个腊肉哪个好吃？肯定我妈做的好吃些噻。妈妈的味道了。你咋让我开玩笑的？走快点，挡着我了，你走快点。好，就去煮腊肉了哈。那个腊肉其实煮熟了都很好吃了，但是炒一下吃起会更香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去炒了哈，可以直接炒了。有烧热放干辣椒、干花椒，然后把肉倒进去，让它煸一下。稍微炒一下，放点蒜苗和这个小米辣。炒香了之后，把竹笋放进去炒起。放一圈生抽，再点老抽。最后把蒜苗腌之后，放2颗白糖哈，炒一下就可以出锅了。笋子炒腊肉出锅喽！今天那个菜好下饭哦。这个鸡要加的下头那个有油的，我跟你说嘛，闻到那个腊肉香，安逸惨了。
好吃吗？哈？好脆的哈。等冬天的时候，我给你弄那个笋子炖个老母鸡。炖个老母鸡啊？可以炖汤那个。啊，好吃啊！太舒服了。巴适。哇，这吃法好安逸，看起。今天那个天气，我硬是点儿都不想烧火煮饭了。今天我们简单来煮点吃哈，那是我妈妈买的糍粑，很好吃，所以去煎点糍粑来吃哈。走，这是四川的手打糍粑，四川好山好水做出来的糍粑特别的好，做法也非常的简单，直接下锅，小火给它慢慢煎，给它先放了，再给它翻过来煎另一面儿。给它煎起两面金黄，好，要得了。加点黄豆粉儿，加点红糖，那样吃起来更香。是不是好简单嘛？几分钟都做好了。哇，你们看到那个想不想吃？哇塞！里头软软糯糯的，外头也很酥脆哈。特别是吃那个黄豆粉跟那个红糖，太舒服。好吃好香。难怪我妈妈天天早上都吃这个。她不喊你啊？她不在喊我，她吃独食。今天早饭安逸哈，吃了好紧饿哟哈。哎呀，巴适。那个柠檬鸡爪里面猪脚可以。姐妹们，今天我们又来吃个泰式柠檬鸡爪，好几天没吃了，又想吃得很了。走，飞哥整去。你要摆摊儿的嘛？你不是要卖鸡爪？那么久了还没摆？今天子夏天好热嘛，要等凉快点，冬天去还可以。冬天去卖呀？那你那个，你说你那个跟那个早餐店儿开早餐店儿，早上起不来床有啥区别？是哈。赚钱那个事情哪能着急哟，要慢慢来噻，是啊。好，菜都洗好了，这个把鸡就宰起。好，切起了，这个焯水了哈。那道菜很简单，煮熟拌一下就要得了，把它捞出来，放到冷水里面冰一下，等会儿吃起来会更口弹。开始拌调料：黄瓜、洋葱、柠檬、蒜末、小米辣、香菜、葱子。现在到那道菜的临粉，泰式风味汁儿。平时拌点鸡爪、小凉菜那些都好吃得很。你看那个颜色看起好舒服啊，糊得红香。像那个猪脚啊，口水都把不住了。对了，有味道。那个整个汤汤。好不好吃啊？哇，那个真的好吃，我回去也要做点儿。可以做嘛，那个又简单，而且那个调料还在做活动，9块9 3袋，挺好吃。3袋哈。对。我是个头部鸡。
猪脚好像还好吃些。猪脚有肉些，晓得吧？那个柠檬鸡爪里面猪脚可以。鸡爪要看电视的时候，我跟你说嘛，啃起来舒服。哇，那个平爽。和那个猪脚。真安逸。吃脚舒服。80岁。上一次吃鲫鱼啊，还是上一次的事情了。下次吃鲫鱼不是下次的事情了。下次了噻。今天买了一大包哈，非去整一个青花椒鲫鱼吃，想起人了一口水。走。很多人都不喜欢吃鲫鱼，说刺了，但是鲫鱼那个肉好嫩哦，吃起很安逸。我都很喜欢吃鲫鱼。鲫鱼洗好了哈，这些改个花刀盐切。放点盐，让它腌起哈。青花椒鱼一定要配点那个2荆条辣椒哈，把它切成圈圈点，整给它剁碎。你那个就像以前砍猪草一样。看猪草，你看过了？你还没看过哟？我那个才叫看过猪草店，晓得吧？好，切起了哈，我们开始去炒料。锅烧热，倒菜籽油。这道菜好吃的关键就是加入这个青花椒火锅底料，这样一盒一个用起来特别的方便。它是由牛油和青花椒炒制而成的，炒个青花椒鸡，煮个青花椒鱼都离不开它。这个调料是今年的新品，你们一定要试一下。现在做活动10包才14.9块，安逸得很。油热下花椒、姜蒜、青花椒火锅底料和泡椒，来点青海椒，炒出香味儿，加入啤酒，再来点清水，调个味儿，鸡精、盐巴、胡椒粉儿，再把鱼白白丢进去。这鲫鱼煮个几分钟就捞出来哈，把汤倒进来，放点青椒末和花椒，我们再来滋个油。哇！哦哟，你莫怕嘛？好，可以了。哇，安逸。嫩不嫩？哇，太嫩了那鲫鱼。鲫鱼的水嫩度是最多，优点都是肉嫩，非常嫩，你看。哇，那个葱腿吃起来香。哇，这汤泡饭肯定好好吃。炒鸭。再来整它一条。
我以前觉得凉拌鲫鱼好吃，没想到青花椒鲫鱼更好吃，好嫩哦那种。太舒服了，吃起巴适。而且你看今天那款牛肉安逸嘛，哈，以前我说都是吃了那种牛肉去打的老虎。你吃了那个牛肉的话，怕是那条狗都打不赢。说起。今天弄啥子啊？口水牛肉。啊，走。谢谢啊，说打不赢你啊，打不赢你啊。那个牛肉点儿费劲都没得，好厚实啊。很多朋友切那个牛肉，他煮切很老。今天2句话教会你们，快来看。你看它那个纹路是竖起的，我们一定要那个横起去哈。你看切成那个样子哈，安逸。放盐、葱姜水哈，给它把那个水分打进去，这样吃起才得嫩。水分打进去了之后哈，直接放淀粉，给它锁住水分，最后给它封一层油。好，现在都可以去煮牛肉了哈。煮牛肉的时候一定要小火煮哈，不然容易脱浆混汤。牛肉等它煮起，我们把黄瓜和洋葱给它垫个底哈。好，汤开了都要得了，捞出来，这样吃才嫩。开始放调料，放蒜末、小米辣和花生叶。想要好吃又省事儿，就用这个纤维神厨的口水鸡调料包就行了。它是用3种高品质辣椒和菜籽油腌制而成的。平时做个口水鸡，各种凉拌菜拌一下就要得了。今天牛肉好嫩哦。这个洋葱拌到里头绝了，太美了。今天晚上我要吃酸辣粉，把这个调料一拌，我跟你说好安逸啊。那今晚上我也来哟。没得问题噻。打个电话。要来。哇，花生米好香哦！我记得你以前吃东西嚼都不嚼，直接吞下去的嘛。你是现在牙口不好了？马上去50级了，牙不要落了。而且哪里嚼都不嚼，我嚼了的。你看去我没嚼。特别是那种吃面条，我感觉就是直接。喝进去的是不是？啊。哎，牛肉嫩哈，真的。好饭。巴适，已经等不及跟他久住了哈，我现在都要开吃了。那个夏天都过完了，我们还没啷个整火锅来吃。今天我们来整一个高配版的腊肉火锅来吃哈，走，回去整起来。今天我们吃的有点好哦，等会儿那些荤菜全部来撸去。你哪么的，秋妹儿？你手干哪个的？我本来想吃他的肉，结果让他反咬了一口。你找那个咬了一口。对，过不过分嘛？菜都洗好了哈，我们拿去焯个水哈，放点葱姜料酒。焯好水了，把它捞出来哈，等下我们就可以开始卤了。重新起个水，把食材倒进去，放干辣椒、干花椒、生姜，再来点老抽上个色。这道菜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卤料包，它是由大厨用10多种香辛料调制而成的，外面很多熟食店都在用它。它里面有20个小包，一小包可以卤2到3斤的食材，特别的划算。
想要味道浓郁一点，可以多放2包，盖上盖子等它焖起哈。你看卤成那个样子都要得了。哇，那个颜色看起来舒服。好看一下，哇，可以要得了。准多。满满的一盘，看把猪耳朵先切起哈。好吃根来了没？这儿炭火根更好吃。那个肥肠卤荞安逸哈。好，摆起我们都可以烫起吃了哈，好舒服，加点进去。美味。这猪脚啃起好舒服，最近都已经迷上啃猪脚了。我们的加油，你看这煮了好多哟。哎呦，那么多肥肠啊！对。可不可以啊？可以，好嫩哦，感觉。今天那个真的好嫩哦。很有味嘛。嗯。那个光吃肉，你不吃点菜哟？我吃蔬菜过敏，你多吃点哈。过敏了。嘎子才好吃，你看肥肠很舒服。我来试看我那个过敏好没好哈。我那个过敏已经有好几年了。还是吃咖喱。一定要多吃那个猪肉，那卤得太入味了。好吃。巴适。巴适。你吃都吃完了，你还在那吃。那个我好好吃哦，真的，有脆有入味。刚刚没吃到是不是？忘过了。哎呀。那鸡爪，好，你吃吧哈，我过来吃，你莫来看我了。